我去，瞬间就着起来了，好快这东西！哇，好恐怖！哇，这机油炉这灯好厉害呀，点上1秒就着啊！哇，太强了这东西！兄弟们，这是我在废品站捡到的一个机油炉，它之前是没有风扇，咱们给这个进风给它加上了，然后咱们开始点火测试一下，看怎么个事儿。还有一点很好奇啊，它这底下为什么会有一个漏油的地方？咱先点火试试。我去，瞬间就着起来了，好快这东西！哇，好恐怖！把风加大点啊！哇，机油炉这灯好厉害呀，点上1秒就着啊！再大点风！哇，太强了这东西！但是它有点烧这个桶啊。哎，底下也喷火了，看来底下应该是得堵住的，然后从上面这块给它做一个什么加热的东西，防止它烧到上面的这个油罐。要不你看，幸亏没往这油罐里面加油，那现在整体这火直接就把油罐给烧着了。检查这个炉子应该是2次改过，这块原来的这个进油应该是已经堵了，看底下这明显有一个进油口的位置，然后它改造成了这么一个拐弯的口，然后油直接流到这个壁上，然后它的效果就不好了。咱们下一期对它进行修复，看看把这里给它通开，然后把这个管给它好好处理一下。然后再有就是它原来底下这有一个出风口，这里还有个出风口，但是被它给堵住了，它给改造了这个方向，它这个热效率我感觉就应该不好了，咱们仔细研究一下看到底咋回事。我去，瞬间就着起来了，好快这东西！哇，好恐怖！哇，这机油炉这灯好厉害呀，点上1秒就着啊！哇，太强了这东西！兄弟们，这是我在废品站捡到的一个机油炉，它之前是没有风扇，咱们给这个进风给它加上了，然后咱们开始点火测试一下，看怎么个事儿。还有一点很好奇啊，它这底下为什么会有一个漏油的地方？咱先点火试试。我去，瞬间就着起来了，好快这东西！哇，好恐怖！把风加大点啊！哇，机油炉这灯好厉害呀，点上1秒就着啊！再大点风！哇，太强了这东西！但是它有点烧这个桶啊。哎，底下也喷火了，看来底下应该是得堵住的，然后从上面这块给它做一个什么加热的东西，防止它烧到上面的这个油罐。要不你看，幸亏没往这油罐里面加油，那现在整体这火直接就把油罐给烧着了。检查这个炉子应该是2次改过，这块原来的这个进油应该是已经堵了，看底下这明显有一个进油口的位置，然后它改造成了这么一个拐弯的口，然后油直接流到这个壁上，然后它的效果就不好了。咱们下一期对它进行修复，看看把这里给它通开，然后把这个管给它好好处理一下。然后再有就是它原来底下这有一个出风口，这里还有个出风口，但是被它给堵住了，它给改造了这个方向，它这个热效率我感觉就应该不好了，咱们仔细研究一下看到底咋回事。我去，瞬间就着起来了，好快这东西！哇，好恐怖！哇，这机油炉这灯好厉害呀，点上1秒就着啊！哇，太强了这东西！兄弟们，这是我在废品站捡到的一个机油炉，它之前是没有风扇，咱们给这个进风给它加上了，然后咱们开始点火测试一下，看怎么个事儿。还有一点很好奇啊，它这底下为什么会有一个漏油的地方？咱先点火试试。我去，瞬间就着起来了，好快这东西！哇，好恐怖！把风加大点啊！哇，机油炉这灯好厉害呀，点上1秒就着啊！再大点风！哇，太强了这东西！但是它有点烧这个桶啊。哎，底下也喷火了，看来底下应该是得堵住的，然后从上面这块给它做一个什么加热的东西，防止它烧到上面的这个油罐。要不你看，幸亏没往这油罐里面加油，那现在整体这火直接就把油罐给烧着了。检查这个炉子应该是2次改过，这块原来的这个进油应该是已经堵了，看底下这明显有一个进油口的位置，然后它改造成了这么一个拐弯的口，然后油直接流到这个壁上，然后它的效果就不好了。咱们下一期对它进行修复，看看把这里给它通开，然后把这个管给它好好处理一下。然后再有就是它原来底下这有一个出风口，这里还有个出风口，但是被它给堵住了，它给改造了这个方向，它这个热效率我感觉就应该不好了，咱们仔细研究一下看到底咋回事。我去，瞬间就着起来了，好快这东西！哇，好恐怖！
哇，这机油炉这灯好厉害呀，点上1秒就着啊！哇，太强了这东西啊！兄弟们，这是我在废品站捡到的一个机油炉，它之前是没有风扇，咱们给这个进风给它加上了，然后咱们开始点火测试一下，看怎么个事儿。还有一点很好奇啊，它这底下为什么会有一个漏油的地方？咱先点火试试。我去，瞬间就着起来了，好快这东西！哇，好恐怖！把风加大点啊！哇，机油炉这灯好厉害呀，点上1秒就着啊！再大点风！哇，太强了这东西啊！但是它有点烧这个桶啊。哎，底下也喷火了，看来底下应该是得堵住的。然后从上面这块给它做一个什么加热的东西，防止它烧到上面的这个油罐。要不你看，幸亏没往这油罐里面加油，那现在整体这个火直接就把油罐给烧了。检查这个炉子应该是2次改过，这块原来的这个进油应该是已经堵了，看底下这明显有一个进油口的位置，然后它改造成了这么一个拐弯的口，然后油直接流到这个壁上，然后它的效果就不好了。咱们下一期对它进行修复，看看把这里给它通开，然后把这个管给它好好处理一下。然后再有就是它原来底下这有一个出风口，这里还有个出风口，但是被它给堵住了，它给改造了这个方向，它这个热效率我感觉就应该不好了。咱们仔细研究一下，看到底咋回事。